句话，不是让你去做伤天害理的事儿吧？不是。那就干了。我年轻的时候也当过兵，真正到了战场上，掉头逃跑，死得更快。你把后背都卖给人家了，只有往前冲，才有活着的机会。我常思什么都不怕，我姑娘终老有托，我还怕什么？老太太，愁是没用的。我常思啊，走南闯北这一路上就明白了一句话：车到山前必有路。来，大家端续杯，先吃饱喝足，到了再说。常四爷，你真是英雄气概。我平日里不喝酒，我今天陪你一杯，祝我们家老大顺利。是这话。来吧，死囚上路，还有脚力饭呢。老太太，对不住了，我可先吃了。吃。你不是饿了吗？怎么不吃？那咱俩还没成亲呢，我不想死。我呀，给大家唱个小曲儿。好，孤王酒醉待桃花宫，好，伴素美神来，桃毛茸。没想到他们准备的这么用心啊！人家要你卖命呢，怎的会不用心？我的命已经卖给你了，他们要不去。油嘴滑舌，夫妻同命。就算哪一天我真得罪他们了，被他们砍了头做了鬼，我还是想陪着你。这辈子不够，就下辈子。全家人都等着你带大家回来呢。我们还有好久好久的以后。等一下啊。只藏心底一飘月光，风轻拂就无言角夜微凉，看灯笼轻摇一身影霜，别问这帮人非要闹得全天下都知道。恭祝古大爷、古大奶奶白头偕老，古先生春运亨通，古大奶奶风平永继。北京州上搞这种调调。古先生，请。啊。总督大人到。
啊，诸位少礼。武先生到了吗？学生在。哦，不称属下，称学生，是何道理啊？套近乎吗？我只不过是一介草民，实在不敢自称是大人的属下。不过我早就听闻大人是翰林院的老前辈，又是闻名于朝野的理学大师。我虽然被革了功名，但一直以读书人自居，所以自称是学生。哦，没有功名，这也不算什么啊。孔圣人、孟圣人，哪个有功名啊？啊，不过这话我倒喜欢。是。说到理学嘛，那可是惊天伟地的学问呐。夫子曰：“人之异于禽兽者几希？在于依天理灭人欲耳。”江南之乱，就在于理学不兴。曾香香打完了仗，拍拍屁股上朝里做官去了，留这么个烂摊子让我在这儿补锅。几十万人马呀，驻扎在这两江地面上，管本大人要吃要喝，哎，这就叫禽兽。大人，我们家从京师运来的银两，今日已经交割了，不知这江南的盐田和盐店的地契，何时可以兑现？孟子曰：“何必言厉呢？”你听听，你听听，孟子都说了，别老盯着那点盐，再等等啊！大人，标下有一主意，我们血战拿回的这些盐田可以分一部分赏给下边的士兵经营，要不然这些士兵们就会说他们拿命换来的东西，却让这些奸商们过来发财，这心里啊肯定有气。奸商，我们家地契都是偷来的、抢来的。老百姓死了这么多，谁知道这地契是真是假呀？哎呀，就那么点盐田，够分的吗？啊，给谁不给谁呀？圣人说了，天下之事，不患寡而患不均。大人，你少在这跟我废话，去。大人，可是这可什么事啊？啊，朝廷瞪着眼睛盼着军队遣散，军队呢瞪着眼睛盼着赶紧发银子，好回去买房子、置地、娶媳妇儿，盼得眼珠子都红了。哎，你们要是在这儿经营盐田，那咱还遣不遣、散不散啊？什么主意这是？这退下去！这打了10几年的仗，军队穷，老百姓更穷。我知道，你们都不愿意亏待了手底下拼命的那些弟兄，想早点给他们发钱，回去抱儿子逗孙子去。哎，所以呀，我才请来了李行公子，还有古先生这些年轻的商界翘楚来给咱们出出主意。只有南京繁华了，老百姓口袋里头有钱了，税能征得上来了，这才是正办，啊，哪能夺百姓之财呢？啊，再说，京城李万堂、李百万，那是本都的好友，他派公子前来做买卖，买盐田，那是两江的福分。以后你们不许再说这样的话，为难他啊！大人英明。郭兄弟啊，咱俩把3书6礼啊合一遍，击掌为誓。好。聘书我都已经写好了，一会儿我就给玉儿送过去。礼书，礼单在这，有点长，能先过目。有就好了，先搁这儿。至于迎书，要迎亲当天才用，现在用不到。3书。下面说6礼，这第一呢是纳采，就是媒人上门。你都来了，就算有了，我自己给自己做媒。第二呢是问名，刚才算命先生已经合过了，没问题。
这第三呢，是纳吉，就是决定成亲的日子。这要到了徽州再做。第四呢是纳征。哦，对，这是先父的义务，你先收着，一会儿你给玉儿就行了。也就是说没问题了。这第五呢是请期，就双方同意成亲的日子，我很同意。我也同意。这最后一个呢就是亲迎，成亲之日，男方把女方迎到家中。好了，没问题吧？我不迎他，难道让他自己去吗？来，请，来，请。对，玉儿怎么过来一起吃啊？女孩子家，你说她的亲事儿，她能不害羞一下？饿一顿无妨。咱们说这半天，好像都是在逗自己开心啊，都没有问过人家正主啊。对呀，我也觉得好像缺了点啥。没事，你去找他问问，我等你回来喝酒。快去呀，要不菜就凉了。不是，我怎么去啊？你把聘书聘礼给他就回来，就在队伍，就这么简单啊？又不是皇帝了，赵驸马，穷人家的孩子没那么复杂。快去。玉儿，我有东西要给你啊，玉儿。我刚才在和四爷喝3书6礼呢，没及时过来看你。你不能挑我理吧？我们在山海关分别的时候，我不是说了吗？待我一有喘息之机，便过来寻你。玉儿，玉儿，你饿不饿啊？要不要去吃点东西啊？兄弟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喝口水，行。兄弟，慢着点啊，慢着点，上面人注意安全。喝口水。辛苦。好，谢谢。财神啊，我看这些东西，我们本地也有，为什么专门从浙江运过来？当地都有啊。嘿嘿，我看未必吧。你就说我这白泥啊，这是用糯米、白浆和灰石打了1万锤，淘洗干净制成的，勾墙抹缝不生白蚁。至于风雨，不敢说抵御1000年吧，几百年肯定是够的。这个呀，只有浙江人会做。这还是我专门请了老师傅，把以前用的存货拿出来先用了。我这主兄弟啊，他就是不会跟女人打交道，这事儿他学不来。家里出城，良缘岁地，情敦间谍，愿相敬之如宾。祥业钟灵，定克昌于绝后。同心同德，一世一家，永结鸾绸，共蒙渊蝶。诗咏官居，雅歌领旨。瑞业武士齐昌，相开2南之化，相敬如宾，永谐鱼水之欢。互助京城，共蒙鸳鸯之事。喜今日，世神系定，珠联璧合。补他年，白头永谐，贵妇兰心。此正。
玉儿，我还备了份聘礼，是我爹生前留在家中的念想。玉儿，你到底有什么不高兴的？打开门与我说说呗。我这人笨，要靠猜我是猜不出的。咱们生死之际都经历过，有什么话是不能说的呢？我这人是有些迂了，这一路上我想得很清楚。既然我这次来了，那些前尘往事，我就都留在门外了。之前对你有一些轻率疏慢之处，你若觉得心里不痛快，你打开门，出来骂骂我，打我，怎样都好，只要你高兴。玉儿，别聒噪了，我要睡了。玉儿，你们俩这场酒从头午喝到现在，你这整个一天都闭门不出，我们喝酒等你啊。四爷本来喝多了，我让他回屋休息，他硬是要陪着我一起等，喝着喝着就成这样了。好啊，你不在的时候，我爹每天喝酒，我只让他喝一点儿。今儿我一关门，你俩可是撒开了。他年龄大了，不能喝的这般多。四爷他英雄一辈子了，老了还得受孩子气。哪个敢给他气受？玉儿，坐下，陪我说说话。干什么？我过来跟你送提亲的帖子，你为何这般烦我？好得意吗？等我磕头谢恩吗？没有，不敢。还望姑娘允准。我允准，连我爹都觉得我若不接就是我不识抬举，不懂好歹。我就奇怪了，当时你拂袖而去，我爹说你是大英雄好汉子。现如今你上门提亲，我爹还说你是大英雄好汉子。怎么你们男人做什么都10000个理由，我做什么都不行？真的虚伪。对，骂得好，骂得好。你若心里还觉得有恩情牵扯，就不必来了。我爹救过你，你也救过他，现如今他也退出江湖了，这笔糊涂账，不算也罢。至于我心有所属，那是我自己的事情。我不曾向你讨要，你也莫放在心上。玉儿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
我日夜之间想你千万次，绝不是今天这个样子。那是什么样子？就是你的眼睛、眉毛、牙齿，他日你若再投胎，便是千万人中，我也可以一眼认出。我没想过今生。呀，今天就像一场梦，我说的都是胡话。你在害怕什么？我怕这只是一场梦，我更怕你心思与我不同。你看这像梦吗？梦有这么真吗？有的时候梦就是这么真，你不晓得。我晓得，我自然晓得。推枕而起，痛彻心扉。有些话不能对外人说。要不是被别人叫醒，我真的不知道自己要糊涂到什么时候。你这么聪明的人，还需要被人叫醒？那我们还活不活了？你别欺负人。今天你那个聘书，我一个字儿也听不懂。我要听你真心话。真心话。好。你是我难忘之人，和你相识，是我这一生难忘之事。我所有的真心话，4字就可以言之。对你，我刻骨铭心。也如此。哎呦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受不了了，不装了，不装了，太累了，太累了。